疼吗？我去帮你拿药。哎，小千，你别走。怎么了？我败了，我败得一塌糊涂。佟富贵他骗我，他没瞎，他也没瘸。我以为我能打败他，结果现在什么都没有了，我什么都没有了。成辉，不要这样，不要难过了好吗？小倩，你听我说，因为我受了那么多的委屈，我现在什么都给不了你了。我之前就在想，我要给我们家小倩过上好日子，可现在呢，什么都没有了，我什么都没有了。我本来就什么都不要啊，小倩，你不知道，我连爸的证据都被我烧掉了。我不孝顺，我不孝顺啊！爸从前跟我说，说我好高骛远，自以为是。我当时还不服气，我现在才知道，自己是多么的渺小，多么的不堪一击。成辉，你不要那么着急呀、啊，证据没了，我们可以再找，我们会有办法的。没有办法了，什么都没了。你有，你有我，你还有我们的孩子呢。成辉，看着我，不管发生什么样的事情，不管碰到什么困难，我们都一起去面对，好不好？我们一定会度过难关的，我一定会永远都站在你的身边，一起去面对，哪怕坏人来了，我们一起去打。你帮我打？嗯。你就不怕？对，我才不会想那么多，只要能够护着你，上去打就是了。小倩，可是现在，佟富贵再厉害，只要我们手牵着手，心连着心，我们一定可以杀出一条血路的。小倩，走，陈辉。哦。哎，林警官。啊。哎，哥，哥，哥，这儿怎么那么多警察？啊，没事的，他们都是保护春妍阿姨的。哦。走吧。哦。春妍，你看，这里都有记录。对，还有这里。哎，哥。啊。有了这些账册记录，我们能有胜算吗？我们在搜证。不让他们有喘息的机会，放心吧。律师，这佟富贵的走私账册可以定他的罪吗？没问题，账目记载非常明确。爸，这些都是佟富贵走私贩毒的证据，至少可以延长羁押期。陈辉啊，会不会连累到你？啊，叔叔，你放心，这一切都与我无关。啊，那就好。啊，爸，这些都是他走私的证据，和大海爹没有直接的关系。也许还有一个人可以作证。谁呀？锦娟，佟。
童富贵的女儿。春妍看到大海被害的经过，也全部告诉了他。或许景娟可以作证。爸，景娟这么孝顺，让她上法庭指证她爸杀人，我觉得不太可能。是啊，叔叔，他们父女感情很好，让她上庭作证，她会不会说反话？啊，这倒也是，那样反而不好。那就算了，咱们先检举她走私啊，延长她的羁押时间再说。我说你这律师到底是怎么搞的啊？我要你把我救出去，结果你让我多背了一个案子，你到底怎么回事？说吧。会长，是人家要告的，人家要落井下石，外面各大报社又对您的风评不好，我拦都拦不住啊。什么叫拦不住啊？啊，我花那么多钱请你是干嘛的啊？吃饭的。还有，他们要告我什么走私啊、贩毒啊、逃税漏税啊，这些都不是我，是高成辉那个叛徒在后面搞我，他搞我，你知道吗？是，我都记下了，我一定调查清楚，还会长一个清白。哎，会长，你可别忘了，咱们还可以告他谋杀皮子熊呢。什么？还有一条人命案呢？是啊。哎，土三，你说的好啊。就是因为高大海当年颇有杀人的照片，成辉呢想替他父亲掩饰，所以就杀了皮子熊来灭口。嗯，你说对了。对对对，不过啊，这尸体找不到了。哎，这可是我亲眼所见的，不信我可以上堂作证啊。哎，你瞎说什么？你现在比我还见不得光，你呀就安心的给我躲着，别给我惹事，别让我给你擦屁股就行了。还有你记住了没有啊？记住了，记住了。抗争到底，想不到我把你给害了。我原来是想放你走的，是我害了你。我替爹给您道歉，我不祈求您的原谅，我希望老天能够听到我的话，让我替你受苦。妈，你看看我，我愿意折寿换回你的健康，我只求你醒来看看我。我好后悔，我后悔过去不懂事，常常伤你的心，我现在才刚刚懂事，我才想好好的爱你，你怎么就变成这样了？妈，你醒来看看我，我是在你那里得到母爱的，我还需要你的爱，还需要你的关心。妈，你醒醒啊，妈。在整个事件中，春妍阿姨是最无辜的，她的遭遇也最让人气愤和伤心。看着她昏迷不醒，我都不知道这个世界上到底还有没有正义和公道可言，我更不知道该怎么去安慰我爸。成妍，我们分手吧。你说什么？你知道为什么？你爹做的事跟你无关呢。怎么会无关？我是他的女儿啊，
你要我怎么面对你妈，怎么面对你奶奶，他们会原谅我吗？我们怎么会有将来呢？锦娟，这又不是你的错。虽然我妈和奶奶都很难过，可是不能让你来承担你爸的罪责呀。你爸如果真有罪的话，自然由法律来制裁他。现在已经不是株连九族的时代了，我们两个的感情跟这件事不能混为一谈呢。程燕，锦娟，我知道你的立场困难，可是我们一定要撑下去啊。真是难为你了。我真的希望躺在那里的人是我，除了要替我妈受过，我更希望替我爸赎罪。看到你能这么善良明理，我真应该替春燕阿姨谢谢你。你替她谢我？她是我妈呀，我应该谢谢你们替我保护她才对。她跟我爸结婚都快十年了。如果说你爸爸可以听到你说这些话，也能念着他和春燕阿姨之间夫妻之情的话，那春燕阿姨就不会惨遭他的毒手了。我真的无能为力了，老天对我太残忍，他明明让我们相爱，却让我们两家有这么深的仇恨。其实最了解他的就是你。我当然了解，我爸他除了对我好，对谁都狠，可是不管他做了什么，他都是我爸呀。我知道，我知道他事态纵容了一些，我的亲妈死得早，没有人说他。锦娟，也许他纵容自己惯了，你想想看，你劝过他多少次了，他听进去过了吗？他连你的话都听不进去，又怎么可能听你亲妈的话呢？而且不但他自己纵容自己，我们这个社会也纵容了他，我们都有责任。锦娟，为了公理和正义，我希望你能够站在良知正义的这一方。你说什么？你该不会让我出庭作证吧？锦娟，如果你能够勇敢地站出来的话，又何尝不是给那些作恶的人敲响了一记警钟呢？我知道这么做你很难。不可能，你想都不要想。锦娟，锦娟，我这只是一个建议，并没有强迫你的意思。他可是我爸呀。锦娟，刚刚锦娟来看你了，知道吗？他跟你说了好多好多话，不知道你听得见不？我在窗外听到了几句，也差点掉了眼泪。我感觉你很了不起，能够让不是自己亲生的女儿这么爱你，真的不容易。可见你一生的付出不是没有回报的。我真希望你快点醒过来。以前你每次在我的身边，我总感觉好像是应该的，有时还嫌你烦，嫌你啰嗦，用冷漠来拒绝你。可是我现在巴不得你立刻醒过来，哪怕是醒来狠狠地骂我一顿，或是泼我一头水，打我一个耳光，我都愿意。我们告童富贵的案子明天就要开庭第一次审理了，我一点把握都没有，心里更是空荡荡的。要是你醒了就好了，就算你不能出庭作证都没有关系，我真的需要你给我和程燕打气，需要你给我们鼓励。看你的身体也是好多了，奶奶，
你一定要好起来。是啊，娘，你一定要保重好身体，等着看童富贵的下场。明天开庭，法院要审判那个童富贵了。童富贵作恶多端，他是逃脱不了法律的制裁的。好，明天我一定要去，去看看法院对童富贵的判审。对，咱们明天也一块儿去，看看他被警察压着，还敢不敢再作威作福。拿去买点酒喝啊。谢谢。好。哎，会长，您看我给您带什么来了。Whisky， 是您最喜欢的15年皇家礼炮。挺聪明。会长，还有好消息呢。说吧。目前控方的手上啊，没有任何有力的证据。高大海他的遗书已经经过调查，确实是他的笔迹。警方的调查报告啊，说是自杀结案。朱德刚他不服啊，他要告你杀人。他自认为他有目击证人何春妍，问题是何春妍昏迷不醒，根本就无法作证，所以他们有可能试图让你的女儿锦娟出来作证。我女儿不会出卖我的。哎，会长，凡事不怕一万，就怕万一呀。据我调查，你的女儿与控方朱成燕来往相当密切，就怕万一受到蛊惑，对咱们的事情可不妙啊。锦娟又不是一个目击者，她只是听何春妍那个王八蛋在那边胡说八道，这算哪门子证据啊？这作为证据呢，是差了一点，不过人家可以作为旁证啊，不得不防啊。我要防的人并不是我的女儿锦娟，是何春妍那个贱人。何春妍现在就住在朱德刚的家里，现在警方已经把他严密地保护起来了，很难与他接近呢。哎，会长，您放心，我会死死地盯住这个女人，我绝对不会让她出来坏事的。好，那你说，我们有几分把握能赢这场官司呢？以目前的这种情况来看啊，只要打赢高大海这一案，当年的卓家老商行旧案也会一并无效。所以起码呢，有90%以上的把握。好，大律师，你给我听好了，我要你在下次出庭的时候，当庭反控朱德刚跟朱成燕这对父子诬告，再重新翻案。好，把原来控告高成燕，也就是现在的朱成燕，企图在我的仓库谋杀我的案子，改为控告高成辉。我要这三个王八蛋死无葬身之地，懂吗？我明白，您放心。咱们赢啊，就是他们输，这几个人，他一个也跑不了。好，你呀，好好干，等老子出狱以后啊，不会亏待你的。谢谢。算你识相。涂律师，难道间接证据就不能当成证据吗？为什么我们明明知道被告有罪，法官又那么相信，可是我们却不能将犯人绳之以法？被告童富贵虽然在社会上口碑不好，可是关于这个问题我也不好说。令公子也是学法律的，就让他给你解释吧。程燕，你说说看。很多人都认为我们现在的法律是由罗马法引申而来的，而罗马法和远古的法律最大的不同点就是假设被告是清白的，除非控方能够提出让法庭采信的证据，否则就不能处罚被告人，这样就大大消除了审判官自由新政的可能，不会屈打成招，也减少了冤案和错案的发生。这样做呢，也不会让那些心存不轨的人制造假案来陷害他人。这根本就不公平嘛。那照你这么说，只要被告和嫌疑犯他们够聪明，那就可以用一切手段来消灭对他们不利的证据，那正义的一方呢，岂不是永远处于不利的弱势地位啊？这点呢，咱们中国人就想得比较周到。早在宋朝就有一位提刑官叫做宋慈，他用毕生的心血写了一本书，
至今还被西方人奉为经典的法学书籍《洗冤录》。那这本书呢，就教导了执法人员怎样寻找犯人的蛛丝马迹，以及勿往勿纵。那我们能不能告赢童富贵，全得靠我们自己的努力了。所以说，这主动权还是在我们自己手上。说得很对，我们是更应该加把劲去搜集证据。我就不相信童富贵能一手遮天。打一个最简单的比方来说吧，在法庭上，控方和辩方就好像是在打桥牌，可能我们手中的牌呢不如对方，但是如果我们搭档默契，再加上聪明的出牌和控牌的话，我相信一定会反败为胜的。涂律师，是这样吗？话这样说是不错，可是照目前情况来看，我们也不能过于乐观，只能走一步算一步，先上法庭再说吧。原告出庭陈述案情。法官大人，被告童富贵罪恶滔天，从23年前就因谋财害命害死我外公卓宗孟童管家。事发当时，被告被我养父高大海发现，童富贵用枪逼迫高大海，泼油放火参与罪行。可怜我养父当时没有勇气向警方报案，就因为这样，高大海受制于童富贵，并且童富贵再次胁迫高大海，在非自由意愿下写下了一份认罪保证书，伪称自己是当年的凶手。法官大人，这一切都是童富贵卸责造假，绝非真实。近来高大海发现童富贵当年犯案的新证据，他们上门讨得公道之时，被他残忍地杀害了，并且他还伪造遗书，企图掩饰自己的罪行，根本就是在胡说八道。高大海是在我的仓库畏罪自杀，我杀他干嘛？被告，这不是你说话的时候。他颠倒是非黑白，我为什么不能说话？被告，安静，控制一下你的情绪。原告，还有什么要补充的吗？法官大人，童富贵不但杀了高大海，在作案的时候，被他的妻子何春妍当场目击了整个过程。他为了防止何女士泄露出去，竟然不念夫妻之情，派人追杀何女士，导致何女士重度昏迷，至今仍在监护之中。法官大人，这位朱德刚先生是我老婆何春妍的情人，他三番两次勾引我老婆就算了，他还想带她私奔。我只不过是派人想把我老婆接回去，这有什么错吗？是他，他害我老婆重度昏迷的。朱德刚，我呢，要告你妨碍家庭，我还要告你重度伤害。法官大人，不是这样的，是何春妍遭到追杀的时候向我求救，整个过程未向巡捕房说明清楚。我要补充说明的是，今天这场审判足足晚了23年。如果童富贵不是抢夺了那只皮箱子，侵吞卓老爷的财产，他不可能一夜致富；若不是为了卓老爷的命案，他不可能杀害高大海；若不是为了高大海的命案，他不可能追杀何春妍。这几个案子环环相扣。法官大人，童富贵身背着几条人命，罪大恶极，此人违法乱纪，你昭然若揭，若不能将他绳之以法，天理何在，公理何存？法官大人，这全部是他一个人的推论，当年卓老爷子的命案根本就是高大海一个人干的。我已经向警方说了不知多少次了，当我到达现场的时候，我看到高大海的身影从我面前跑出去的。我之所以要逼大海写下这个认罪书，也是想要替卓老爷子伸张正义啊。你们这些人不知道感谢我，还想恩将仇报啊。法官大人，当我把证据全部搜集好了，想要揭发高大海的时候啊，高大海知道自己难逃警方的追捕，选择在我的仓库畏罪自杀。他之所以这么做，也是为了要报复我，他不甘心我揭发他。不过今天呢，他算达到了他的目的，要不然我不会戴着手铐在这边受苦受难呐。法官大人，一定要把事情查清楚，还我一个清白才行啊。你乱讲。奶奶，你乱讲，大海是不会自杀的，更不会去杀人。
他还是个孝顺的孩子，他不会丢下我不管。你这个丧尽天良的禽兽，凶手就是你，就是你。娘别担心，我的儿子会给他一个公道的。原告，你们控告被告杀人，有没有什么证据呢？死者生前说他有证据，请把证据呈上来。啊，法官大人，证据在高大海身上，我们怀疑让童富贵拿去毁灭了。涂律师，你是学法的，法律在于证据而不是推论。我给你们时间找证据。本庭宣布，因证据不足，无法判童富贵杀人罪，被告还押，延时再审，退庭。童富贵，法网恢恢，你休想抵赖！哼，你们想告我，尽管放马过来呀，老子等着你们。童富贵，你不要太嚣张了，老天有眼。朱德刚啊，就算凶手是我又怎么样？现在死无对证，你奈我如何啊？还有，我要告你们父子俩诬陷好人，破坏我的名誉。高成辉借我的公司走私贩毒，杀人灭口。在我开刀住院的时候啊，你喂我吃断奶食品。哎呀，那个东西啊，难吃的一点味道都没有。可是现在我想你喂我都办不到。春妍，跟你说一个不好的消息，今天的出庭果然是出师不利。法官在态度上虽然很同情我们，可是证据不足啊。幸亏检察官的态度很坚定，才请法官同意多给我们一点时间去准备。现在啊，我越来越胡思乱想了，也越来越悲观。记得你曾经问过我，万一明天的太阳不再为我们升起该怎么办？我现在就有这样的感觉，不知道该怎么做才好。没有人证物证，这场官司恐怕是打不下去了，搞不好还落个诬告的罪名。童富贵也可能就永远逃脱了法律的制裁，这对于我来说就是永远地掉进了黑暗里。春燕，我该怎么办？谢谢啊。哎呦，爸。锦娟，我的乖女儿，来来，让我看看。哎，嘿，还是那样的漂亮啊。还好啊，爸。啊，天凉了，我给你拿了几件衣服，你看看合适吗？哎，我相信啊，只要是我乖女儿挑的衣服，一定合适，很合适啊。来，坐下吧。今天好吗？你被关在这里，我急都急死了，怎么会好呢？哎呀，锦娟呐。
你看我啊，你看，这不是挺好的吗？啊，我告诉你，过几天等开庭呢，我很快就会重获自由了。那个姓朱的想整垮我，根本就没有那么简单。我跟律师谈过了，知道他们可能告不成。哼，爸，这事能不能就这样算了，就这样停了？什么算了？是什么意思啊？我的意思是说，冤家宜解不宜结，您能不能不要反控他们了？爸，你这不是节外生枝，没完没了了吗？这怎么是节外生枝呢？锦娟呢？你是不是又在替高承彦说情呢？你要知道，从头到尾都是那群人在跟我没完没了，你叫我怎么轻易放过他们呢？就像你不肯轻易放过妈一样，是吗？你在说何春妍吗？她不是你妈，是那个女人不肯放过我。她不管接受什么样的报应，都是她应得的。你要是相信报应，就不应该坚持下去。为什么一来这边你就跟我说这些？我不想听这些。你既然不想听，那我回去了。锦娟，你要搞清楚，不管你要求爸爸什么，爸爸都会答应，就唯独这件事不行。这帮人从头到尾呢，就想毁了你爸爸的一切，也包括你在内。你说让爸爸怎么样的？我打不还手，骂不还口，我做不到，我怎么答应你呀？你也别再担心了，朱德刚呢是没有办法整垮我的。不过你自己啊，也千万要小心，不要上他的当，好吗？既然你这么想，那我回去了。爸，你一定要考虑考虑我说的话。到底有什么好考虑的？好，我会自己想一想的，你先回去吧。马军，你看这个春妍她怎么样了？还是那样，一点反应都没有。谢谢你的帮忙。没什么。你们在研究什么？我能帮得上什么忙吗？照现在的情况，也只有请你多求求老天了。你是不是嫌我没用啊？妈，你误会爸了，爸不是这个意思。只是我们现在找不到很有力的证据，大家都期盼着奇迹能出现，要不然的话……大家也不要太悲观了，起码法官接受了我的陈述，态度还是向着我们这一边的。目前我们缺乏的是证据的补足，大家应该多往这方面想一想。陈辉啊，你有心事啊？心事太多了，想说也说不完。哎，陈辉，在我们这些人当中，你最了解童富贵了。他除了走私贩毒之外，关于大海爹的案子，你有什么新发现呢？是啊，到底是什么事啊？你不知道现在的情况有多严重，有什么想法你就说嘛。你们别这么看我好吗？好像我犯了什么大错似的。那倒不是。如果你有什么难言之隐，不说也没有关系啊。不是我不肯说，只不过跟人家约定的时间还没有到。我想，谁是高成辉啊？我就是。怎么了？这是法院的拘捕令，你被逮捕了。控告你谋杀未遂，还杀了皮子熊，你们弄错了吧？我们在依法办事，希望你合作。好，合作来。铐上，带走。哥，记得去跟我会面，我会告诉你一切。陈辉，妈，没事儿，没事儿的。哥，记住我跟你说的。陈辉，陈辉。
会这样？为什么会这样啊？成辉，佟富贵反咬了我一口，早就在我的意料之中。你早有准备，还好我留了一张底牌。什么底牌？哥，只要你按照我说的时间和地点去找，自然会有人来接头。接头人是谁？你去了就知道了。休息吗？我按照陈辉说的，在那等了两个多小时，根本没有什么接头人出现，更别说什么底牌了。哎，会不会是时间地点弄错了？应该不会的。陈辉虽然没有告诉我什么底牌，但是时间地点跟我说得很清楚。我觉得我有必要跟他再见一面，好把事情的来龙去脉给弄清楚。喂，找哪位？我找高成燕。啊，你等会儿啊，找你的。找我的？喂，你好，我是成燕，你是？我就是高成辉说的最后一张底牌，我叫皮子熊。皮子熊？你还没有死？老子我好得很。小子，你给我听清楚了，我现在不但活得逍遥自在，手里捏着的可是证明你爹高大海被佟富贵威逼恐吓的最后一张照片，你们想不想要？当然想要了，事关重大，你赶快交出来吧。小子，心急吃不了热稀饭，我要10000块现大洋，先交钱后交东西，我保证童叟无欺。10000块现大洋？这你也太过分了吧。因为你的贪欲，大海爹已经死了，陈辉也已经被关进去了，你现在还在这儿跟我狮子大开口。小老弟，我知道你心里难过，而我也是不得已之人呢。为了这张照片，我也在冒生命危险。你一定要相信我，我这个险可不能白冒。我问你，你到底要不要？好吧，你说吧。怎么样，哥？先交钱后交货。你稍等一下，我记一下。好，我都记下来了。那我怎么才能够相信你拿了钱之后不会耍赖呢？非信不可。什么？你这是什么话？什么叫非信不可啊？喂喂喂喂喂，怎么了？岂有此理，他要我们把钱汇到这个账户，说交了钱之后他自然会带着照片出现的。我们怎么才能够相信他？他现在是有恃无恐，奇货可居，所以才掐着我们的脖子让我们吐钱不可。爸，这万一是个骗局怎么办？10000块现大洋啊，岂不是打了水漂了？以我们目前的处境，别说是10000块，10000块咱们也得付啊。这一点他很清楚。为了你外公我义父，以及你大海爹这三条冤魂，还要我和你妈这一生坎坷的际遇，说什么我也得把握这唯一的机会。爸，你的心情我很明白，别难过了，咱们就照他的话去做吧。反正我手头啊还有一步棋可以走，如果说出了什么差错的话，我们也好早有准备。你要走什么棋？一步我不想走的棋。小姐，你的信。哦，好的。信是给我的。
船票？怎么？高承业，你怎么答应我的？你答应我不会强迫我出来作证。这是什么？这是法院给我的船票。老天爷对我残忍，我无话可说。你是我深爱的人，你怎么可以这么对我？锦娟，你说我爸做的事情跟我们俩的感情是两码事。我听了你的话，我信。你去搜证据，去告我爸，我没有阻止你。可你为什么要把我们的爱情丢到这个大缸子里来检验？你要考验什么？是我们的爱情，还是我跟我爸的金钱？你不觉得你这样做太残忍、太过分、太霸道了吗？锦娟，是你一手要摧毁我们的感情。恭喜你，你如愿了。锦娟，我没有要为难你。春燕阿姨现在昏迷不醒，不能出庭作证。我这样做是迫不得已啊。所以你就让我来出庭作证。你就是希望我在法官面前指控他，对不对？就是想让我做一个不孝的女儿，一辈子受良心的谴责，是不是？不是，我只是想要你做个坦诚的人，你只要说实话就好。对不起，我办不到。